怎么办呢？你们知道那个翻毛的皮鞋吧？在市场上买了这么些鞋，登山装备里边有个山齿钉，找作坊给我们单独制作，制作完了以后就钉在那鞋底上，穿那个鞋登的太白山。你等下来的时候啊，那好多那鞋的底子钉掉了。我们那个绳是丝编织的尼龙绳，一到冷了就硬了，就不合格的。而苏联提供的绳子是尼龙的，零下20度，柔软。嗯，还有做了个饼烤，一烤下去那个要断的，木材不够好啊，饼烤要裂啊，要得要。两位老人提到的，是中国登山起步时的样子。上世纪50年代，中国登山在苏联的动员邀请下，开始了蹒跚学步。1955年，中华全国总工会派遣许静、施秀、周正、杨德元四人赴苏联学习登山，并成功登上苏境内的团结峰和十月峰。1956年，全总在北京西山八大处举办登山训练营，培训出中国第一批登山运动员。1956年4月25日，结束训练的中华全国总工会登山队，在苏联专家的指导下，32人登上了我国东部最高峰，海拔3767米的秦岭主峰太白山。